啊，那么从科学报告里面说起来的，整个宇宙是一体，比一家人还要亲呢。为什么这样迷惑颠倒啊？啊，那这种迷惑颠倒，我们可以说是人为造成。啊，怎么造成的呢？是教育造成的。你看现在学校教学生。啊，我就问过一位美国的教授，著名的教授。我问他，美国的教育是不是从幼儿园就叫竞争？他说是。一直要争到底，啊，小学、中学、大学、研究所都叫竞争，没有不讲竞争的，好像不竞争就不能够存活了，这是绝大的错误啊！我当时就告诉他了，我说竞争这个在提升是什么？他没想到。他问我是什么？我说斗争。斗争在提升是什么？战争。现在的战争是核武战争、生化战争，这个教育是死路一条啊！怎么可以这样教法了？你这样教下去，人怎么办呢？将来地球会毁灭。东方的教育。啊，我们这个年龄从小教育没有叫竞争的，叫什么？叫让啊！啊，小孩叫忍让，你不能忍，不能忍，好好的打一顿，那就乖了，就忍了。啊，长大的时候学谦让，成年走到社会上是礼让。中国的教育是一路让到底，活路啊！大家和睦相处啊，不争呐、啊！啊，利益共同分享，六合敬，利和同均。啊，为什么要争呢？